小声一点。妈妈，他这次会不会怎么这么严重？因为他上礼拜呀持续发烧，去吃过，会拍咪啊？没喜欢这样，对。然后后来有带他去给医生看，吃完药还是在发烧。对，那医生也帮我验了 A 流跟确诊，也都没有。对，那后来家庭医师科也是建议我带来大医院检查，所以直接赶快来啦。对，所以我就赶快带他挂急诊。来医院怎么说？医院就是有帮他验尿、验血啊，然后也有发炎指数42。也不是人家讲的梅将军。对，他梅将军验出来也是没有，但是他可能是隐性的，所以还是直接投药成梅将军，因为已经排除了咳嗽就是发烧那一块。所以要注意怎么样啊，避免这个状况。如果发现小宝贝持续发烧都降不下来的时候，不用想那么多，就直接带来大医院。在那边再去给家庭科看，因为到后面它有可能会引起肺炎，这个就严重。那它的疗程大概是3至5天的时间。小孩都是我们的心肝宝贝，所以要特别注意，戴好口罩，保护自己也保护其他人。